这条鱼啊已经养了好几天了，这天气越来越冷了，我觉得它都快要感冒了，现在拿去泡个热水澡给它处理一下。鱼已经处理好了，现在来砍一下。你看什么看啊，你又不吃这个鱼。现在来把鱼腌一下，加入姜片、葱、胡椒粉、料酒、盐、少许白醋，搅拌均匀，腌制一刻钟。起锅烧油，油热放入姜蒜、花椒、糟辣椒，再来点红酸汤，炒香之后倒入山泉水，再来调个味，加入生抽、少许的盐，烧开了，把鱼倒进来。又开始飘毛毛雨来了，哇，好香啊！鱼已经差不多了，来点这个煎豆腐。开吃了。这鱼肉又鲜又嫩，非常的好吃。你吃。
鱼已经吃完了，再来煮几根粉。好了，可以了。这个雨啊，下一会儿停一会儿的，太烦人了。这雨啊，越下越大了。这个鱼汤煮粉呐，真的是太安逸了。